主席，各位先进，满口谎言的政府加上满口谎言的政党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写照。我手里有一份立法院的院会记录，3月8号江宜桦在这里做核能安全报告的时候，他说了一句话，他说没有核能，没有核安就没有核能，没有核安就没有公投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在核安检查还没有完成之前，是绝对不能公投的。可是时到今日，我们发现核安没有任何的解释，核安到现在也还没有检查完成，但是江宜桦改口了，江宜桦说我们会定期公布核安的资料，这是江宜桦承诺的事情，为什么现在就改口了呢？那这个就是满口谎言的政府。另外，我们今天讨论其实是公投案，民进党一向主张公投是人民最基本的价值，也是一个普世价值，所以民进党从以前到现在，包括刚刚林鸿慈委员所说的，我们一向坚持公投。但是我们来看看国民党是怎么样，国民党一向反对公投，这众难皆知，还想尽各种办法阻碍大家去投公投票，这是国民党过去的作为。那为什么今天他忽然想通了，忽然改变了，说哎，我们这一件事情应该交给人民公投，是半暝食西瓜反省吗？其实不是，其实这个只基于一个，就是我们现代的公投法是鸟笼公投，借由这样公投法的设计，它可以让多数不投票的民众都当作反对票，然后可以达成它的目的。所以今天其实非常清楚，我们只讨论两个东西。第一个，这个行政团队有没有负起责任？你如果要盖核四的话，你应该先交代核安；你如果要盖核四的话，你应该先交代核废料。那没有核安就没有核能，没有核安就没有公投，这样的承诺到哪里去了？现在什么都没有，告诉我们说赶快公投吧。那国民党也一再反对公投，今天开始要公投了，其实理由是什么？只是因为公投法。但是公投法今年在最初在会期的开始，我们也做了一个协商，协商必须对公投法采取这个要修法，但是到现在为止，包括行政院院长陈文仁，包括所有国民党的委员，连今天中午开协商会议，国民党的委员没有半个出席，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满口谎言的政党。所以我们看得很清楚，今天讨论的其实只有这两个重点。如果我们今天要谈核事，就应该谈核安；如果今天我们要谈公投，就应把公投这样的普世价值谈清楚，就要把公投法修清楚。结果国民党摆出来是，我完全不跟你协商公投法，我也不改任何一条公投法，但是你就是要照现在的鸟笼公投跟我来玩这个游戏。所以今天的问题不是人民做主，今天的问题是我们要拆穿这个满口谎言政府，拆穿这个满口谎言政党，我们要拆穿他的真面目，这才是今天讨论的重点。所以我现在要问的是，针对这样的情形，没有核安就没有核能，没有核安就没有公投，国民党是不是继续坚持这样的原则？针对公投法，你们是不是真的认为公投才是人民做主，才是普世价值，还是这又是一次你们玩弄公投的手段？在这里我要请问黄志雄、林玉芳、罗明才、林昌敏、费鸿泰、江慧珍、张晋忠、严宽恒、廖国栋、王进士、吴玉生、吕学章、徐新盈、蔡正元、陈根德、李鸿钧、陈雪生、蔡锦龙、谢国良、徐耀昌、孙大千、杨琼英、张家俊、林明珍、简东明，这些人是不是真的反对